在开展仪式中，市长谢国梁为 Kuroro 太空学校担任一日领航员，带领小朋友从户外的火箭移动中心，一直到展区内的火箭互动体验，以及宇宙喵 Kuroro 欢乐开学大合照，一起感受台湾火箭激励人心的逐梦旅程。屏幕上面的画面都是我们刚刚讲的那几个大哥哥大姐姐他们研究火箭的资料画面，还有台湾火箭发射的真正的实际的画面，有没有很酷？有你们待会可以看它不同的电视会有不同的。对，我们这一次 Kuroro 的太空学校特展也是让大家了解我们国家在航太方面的一个成就，包括我们在这个美术馆广场所展示的那个旧旧的货柜，其实就是真正的控制中心在户外的一个环境的一个再造，它那个就是那个控制中心，就是用货柜里面来这个操控，所以我们也看到了这个火箭的这个模型，那也有一些孩子的玩乐的设备，然后也用了这个 Kuroro 就是太空学校的这个校长这样子的一个意向来呈现，那也是要让大家了解说，其实我觉得我们国家在航太方面是有很多的企图心，也希望完成很多工作，所以我们应该要来好好支持我们国家的航太事业跟航太的发展。基隆市文化局表示，这次展览在户外草地上也有两座巨型 Kuroro 主题充气偶，打造吸睛拍照打卡点，让基隆文化中心化身为台湾火箭梦基地。我是未来太空小英雄的特展，即日起至6月30号在基隆美术馆展出，欢迎大小朋友一起玩中学，认识火箭知识，启发勇于想象的动能。记者黄日升、陈淑平，基隆报道。